楚家满门忠烈去遭奸臣陷害，流放3000里呀！难道连我楚家最后这一丝血脉都要被磕死在这大漠里吗？将军，别磕了！您就是磕出血，这个供盘里也不会出现水的。弟兄们还能撑多久？撑不住了，大家连汗都流不出来了。再没水，36个弟兄今天全得活生生渴死成干尸。大姐，我渴。苍天啊！若世间真有神力，求求您赐下一口甘露，救救我阿弟！凡女楚玉涵，愿粉身碎骨报答神恩。风一吹就重感冒，嗓子都快冒烟了，先吃药。我操，水呢？漏了，不可能啊！这是上周我整理爷爷遗物时掉进鱼缸的青铜莲花坠。爷爷，这小铜花是什么呀？看着破破烂烂的。破破烂烂，这可是传了上千年的好东西。这是古代大前皇朝楚家传家宝的碎片，当年还是我爷爷的爷爷因为机缘巧合才得到的呢。楚家的传家宝怎么碎成一小块啦？唉，朝堂奸臣当道，楚家满门忠烈被流放西北，传家宝也碎了。老辈人说，这青铜莲花坠有着某种神秘的力量，若真是到了走投无路的绝境，说不定能借它求一线生机。爷爷，你又在胡说！水，清澈见底的活水，这水太解暑了！天哪，你们快看缸底，红金相间的鳞甲，这是古籍里记载的仙家瑞兽，天神赐下锦鲤了！真的是神明听到了祈求，快把鲜鱼切了，让兄弟们补充力量。将军，不行啊，小少爷咽不下去。少爷是热毒攻心，嗓子眼都肿了。这生冷的鱼肉，他咽下去也会吐出来，得有软和的吃食和拔除热毒的仙药才行啊！神尊，求您再发发慈悲，救救这个可怜的孩子吧！既然水消失了，那这个呢？将军，您看，神明洞察秋毫，神尊知道小少爷吃不了生肉，特意将仙物降在供盘里了。老天爷！这仙膏白的像云彩一样，竟然比上好的棉花还要软和。子昭，快咽下去，这是神尊特意赐给你的救命之物。忒热了，少爷的命保住了。将军，您这是？天神救我楚家血脉，救我36位兄弟，此等大恩必须叩谢。凡女楚玉涵遭奸臣陷害，流放戈壁，谢神尊赐下神水、仙鱼与仙丹。我没什么能报答的，唯献上这块皇家御赐的宝玉。玉涵定听从神尊吩咐，纵然粉身碎骨，亦要报答大恩。民女楚玉涵遭陷害流放戈壁，谢神尊赐下神水、仙鱼、仙丹。我靠，这玩意儿居然他妈的连同古代了！把几10块钱的草金鱼当成了仙鱼，那我这算不算是一不小心成了古代的神？对面不仅有人，还在戈壁滩上。必须先弄清楚情况。我是陈默，你们具体是个什么处境？为什么会被困在戈壁滩？要想在那种地方活命，你们现在最缺什么？实话实说。神迹！神尊又降下法旨了。这次清白如隆冬之雪，平滑如镜，连一丝杂质都找不出。我是陈默，你们具体是个什么处境？为什么会被困在戈壁滩？要想活命，最缺什么？神尊在问咱们的话，将军，神尊没有抛弃咱们。回禀陈默神尊，我们本是楚家军，我父亲被朝廷奸臣陷害致死，我们姐弟被流放3000里，这36个兄弟都是为了护送我们，自愿跟来的伤残老兵。我们被困废弃驿站，外面全是黄沙和毒日头。要想活命，唯求神尊多赐一些清水和饱腹的干粮，大恩大德，百死难报。楚家军奸臣陷害，流放3000里，36个伤残老兵自愿护送，忠臣之后，伤残老兵流放戈壁。既然朝廷容不下你们，既然这贼老天要磕死你们，好，这个后台我当了。先生，我们这里是高档古玩店，推销出门左转。我找孙大富。哟，这谁呀？好大的口气！
敢直呼我的大名？孙老板是吧？长长眼。小兄弟，我这万宝阁可不是收破烂的。这光泽，没有电动机器的痕迹，全是极其古老的解玉砂，纯手工打磨的走丝痕。皇家御赐，这是毫无争议的国宝级老坑水料。兄弟，你跟我交个底，这上面的土腥味和血腥味都没散透，你这是要掉脑袋的活啊！少废话，来路绝对干净。我就问一句，你能吃得下吗？给多少钱？兄弟，这东西太烫手了，但我老孙今天砸锅卖铁也得吃下来，2000万！我个人做主，一口价买断，现在立刻转给你私人账户。成交，马上打钱。鱼归你了，2000万到手了，要大规模援助戈壁滩。我公寓里那个小浴缸绝对施展不开，而且人多眼杂，容易暴露。喂，南郊那个2000平米的全封闭废弃厂房，我要了，全款年租，马上签合同。不就是缺水缺粮，还要在戈壁滩上防身吗？等着吧，今天就让你们这群古代人见识见识，什么叫现代轻工业体系的极致震撼。老板，来大单子了，接得住吗？兄弟，要买胶鞋手套，小货都在外面货架上，自己挑，挑完过来扫码。我不要小件，我要最高规格的军工级遮阳迷彩网，就是那种带防紫外线、隔热涂层的，最大尺寸，先给我拿30顶。10升装的纯净水，带蓝色提手的那种，马上给我调100桶过来。还有单兵自热米饭，要大厂出产的，红烧肉、水煮牛肉双拼口味，直接给我装1000盒。不是，兄弟，你大中午的跑我这儿开玩笑来了？这加起来得好几万的现款，而且你要的这么急，我这库房光是清点装车，没有半天都下不来。加急费我再给你出1万，半小时内找2辆厢式货车，连货带车，给我开到南郊8号废弃厂房。我就问你一句，半小时内送不送得到？做不做？做！库管老刘，别睡了，马上叫人装车，最高配的防晒网30顶，100桶水，1000盒双拼自热米饭，全部给我搬上货车，半小时内发往南郊。谁动作慢了，耽误了这位大老板的事儿，我今天扣他这个月的全勤。不知道对面现在是个什么鬼样子，得先交代清楚。水和吃的到了，那2大捆不是遮阳网，能挡毒太阳，免得这群古人不敢用。兄弟们，建好了！将军，我不行了。闭嘴，别说话！神尊连水都能赐下，一定有办法救咱们。没用的，赵叔，这破地方连个能藏人的地儿都没有。我好热。神尊啊，难道这大漠的太阳连你的神威也无法遮挡吗？弟兄们，天不绝我楚家军！神尊赐下了神水和仙粮，还有遮天法杖。神尊说了，只要将这法杖撑开挂起来，就能挡住这要命的毒太阳。能挡太阳？天哪！神尊要替咱们遮天！拉紧，绑在那根石柱上。凉快了！天哪，太阳进不来了，不烫了，地面的石头不烫了。这仙家法杖竟然真的能遮天蔽日、改天换地！别愣着了，神尊说了，神水管够，喝水。太甜了，这比皇宫玉泉山的水还要好喝100倍，痛快，太痛快了！将军，神尊法旨上说的那个仙粮，这东西必须等神尊的下一步法旨，谁也不许轻动。将军，神尊的法旨降下来了。赵叔，带几个人把这大纸箱裁开，把里面的小方盒分发下去，1人1个。遵命。这仙家物件包的也太精细了。听我号令，全都不许乱动。第一步，撕开包装，把里面的白色小布包拿出来，放在最底下的黑盒子里。第二步，倒水，
神水极其珍贵，每人只许倒一点点，没过那布包即可。第3步，把装菜和米的白盘子放上去，立刻盖紧盖子。这就完了？将军，咱们不用去外面捡点枯树枝生火吗？这生米生肉，光加点凉水怎么熟啊？神尊说不用火。神尊法旨警告，马上会有滚烫的白烟冲出，所有人退后3步，谁也不许用手摸。我的老天爷！没生火，水自己滚了。法术，这是真正的仙家法术啊！无根之水，无心之火，这小小的黑盒子里，竟然藏着能让水沸腾的神力。好香，将军，这味道太香了，比京城第一酒楼里的肉香还要浓烈10倍。稳住！神尊说了，等白烟散尽，一炷香后才能开盖。时辰到，开！这肉，这米，这勺子非金非木，竟然如此轻巧圆润。别管勺子了，吃！好吃，太好吃了！老头子，我活了50岁，就算当年打了大胜仗，皇帝赏赐的御膳也不及这鲜肉的1/1000啊！好吃，大姐，甜的，肉是甜的。都吃饱了吗？饱了！好，神尊赐下法杖为我们遮阳，赐下神水为我们续命，赐下仙粮让我们重振雄风。这说明什么？说明连天阶的神尊都看不惯朝廷那些狗贼，说明神尊选了咱们楚家军。既蒙神恩，这条命就由不得咱们自己做主了。诏书听令，末将在。带10个弟兄去把驿站后面那几堵倒塌的土墙扒了，把所有的大石头给我搬到正门来，把驿站那2扇破木门给我彻底封死，只留射击的箭孔和观察的缝隙。末将领命。王虎听令，在。带5个弟兄把驿站地下的那个地窖给我清理出来。从现在起，神尊赐下的所有水和鲜粮全部搬入地窖，哪怕是1滴水1粒米，没有我的命令，谁也不许动。遵命。剩下的弟兄，把你们手里的刀给我磨快了，把驿站周围的沙坑里给我布满暗刺。从今天起，这龙门驿站就是咱们楚家军的铁血堡垒，谁敢靠近1步，杀无赦！杀！这女人脑子够用，但沟通方式太费人了。每说一句话就要咬破1次手指头，就算不渴死，也得失血过多交代了。水能过去，实体能过去，那声波呢？喂，楚玉涵，能听见我说话吗？嫡媳吗？喂，楚玉涵，能听见我说话吗？神音！天哪！青铜鼎阵，神音降世！不是冰冷的法旨字条，而是真实的声音。楚玉涵听得见，敢问可是天界神尊当面？成了，是我。以后别再咬手指些血书了，看着都嫌疼。以后有事儿直接对着你们的媒介说话，我就能听见。玉涵明白，神尊怜惜之恩，楚家军万死不辞。别一口一个神尊，我叫陈默，就是一个普通人。还有，我给你们的也不是什么仙水仙粮，那就是些普通的纯净水和自热米饭。别搞得那么玄乎，听懂了吗？能凭空降雾，能让青铜巨鼎爆发出天雷之音，竟然说自己只是个普通人。玉涵，遵命。这位大能不仅法力通天，竟然还如此低调谦逊。将军，外面有动静。水有阴凉，救命啊！给口水喝吧。水，那是清澈见底的活水，抢水啊！不喝就得渴死了，找死！擅闯驿站者，杀无赦！女将军，求求您了，这是我祖传的宝石，我拿它换一口水，
就一口。赵叔，带人盯死他们，谁敢越过门槛半步，就地格杀。我去请示陈默大人。陈默大人，外面涌来上百名躲避风沙的流民，想要抢水，我们已经将他们镇压在门外，但我不想白白施舍给他们，这会让驿站永无宁日。而且，大人连日来赐下如此多珍贵的物资，我楚家军绝不能一直心安理得的白拿。这贡盘里的些许宝石和古董，全当是抵扣物资的冰山一角，请大人务必收下。至于门外那些流民如何处置，请大人示下。这女人够上道，知道不能做白眼狼，这生意才能长久。东西我收了，你做得对。至于门外那些流民，送上门的劳动力，你赶走干什么？去告诉他们，想喝水想吃饭，拿力气来换。让他们去搬石头修墙堵缺口，搬10块巨石给1碗水，干1天重活管1顿饭，这叫以工代赈。能干的留下，不能干的滚蛋，听明白了吗？以工代赈，拿力气换水，御寒大悟。这里有水也有饭，但我龙门驿站不养废人，没有免费的施舍。想活命的，拿你们的力气来换。看到那些乱石了吗？搬10块100斤重的石头，加固驿站城墙，就能换1碗清水。干满1天重活，不仅管水，还赏半份热腾腾的饭菜。能干的站到左边排队领木牌，想闹事的，问问我楚家军的刀答不答应。搬石头就能换活水，干1天还有饭吃。我干！我有一把子力气，别说10块50块我也搬。女将军，给我活干吧！将军，陈默大人这以工代赈的法子，简直是兵不血刃的神仙手段啊！赵叔，这才只是个开始。有了陈默大人的指点和物资，总有一天我要让这大荒的10万铁骑也跪下来，替咱们搬砖修城。西西，全都拿家伙保护神水！是一小股杀到的探子，将军，他们看上咱们的水和粮了。放箭，一个都别放跑！将军，探子退了，但这帮杂碎既然踩了点儿，后面肯定有大股人马。天太黑了，敌暗我明，咱们只有30几把刀，根本护不住流民和物资。而且杀到都是亡命徒，一旦几百人趁黑蜂拥而上，咱们的防线瞬间就会被冲垮。陈默大人，大股杀到即将趁黑夜袭驿站，天色太暗，我们看不清敌人的动向，敌众我寡，御寒紧急求援。黑夜，人多，在我这儿最不怕的就是天黑。我卡里还有将近2000万，今晚买点单兵防爆设备，简直是9牛1毛。但楚玉涵要在戈壁滩上建一座要塞，未来还要收编万人大军。我要在古代搞重工业革命，就得买重型装甲卡车，买深水钻井机，买成千上万吨的水泥和螺纹钢。跟真正的重工业基建比起来，这2000万塞牙缝都不够。明天再去把这些老物件变现，当做咱们建成的重工业启动资金。至于今晚，先让这帮古代土匪见识见识什么叫现代光污染。老王，给我拿20面最高规格的警用防爆盾牌，要透明加厚，能挡大砍刀的那种。再给我10个大功率的户外战术探照灯，就是那种矿山上用的，能瞬间亮瞎狗眼，照亮一整座山头的强光炮。最后给我拿一个最大功率的喊话大喇叭。快，都给我装到外面那辆皮卡车上。来了，将军，起码有300号杀刀。兄弟们，里面全是水和肉，就30几个残废在守着，给我杀进去！水和粮全都是咱们的。楚玉涵，接装备，把那透明的板子挡在胸前，把那些带着把手的黑筒子拿起来，对准门外，按红色的开关。快，按陈默大人的吩咐拿法器。我的眼睛瞎了！这是什么妖法？太阳！他们把太阳拽下来了，这是天神下凡啊！
别杀我投降，天神饶命啊！将军，咱们赢了。赵叔，把这群人的兵器全部收缴。领了木牌的，去左边领1碗神水。明天一早，全都编入第1开荒大队。陈默大人，沙道已尽数收编，有您的神光庇护，这龙门驿站的第1块基石算是彻底扎稳了。将军，底下出什么事了？有人闹事？不是闹事，是底下这帮人疯了。这是哪里来的？将军，这帮杀道和流民昨晚见识了神威，彻底服了。今天为了多换一口那种带红油的鲜肉饭，他们把传家宝和赃物全主动上缴了。全收了，告诉下面的人，凡是主动上缴财宝的，今天正午每人加餐1盒鲜粮。陈默大人，今日400名苦力为了换取鲜粮，主动上缴了所有身家底蕴。雨涵将这些俗物全部献于大人，以充建成之资。我操，这少说也有几十斤重，纯金、极品宝石，还有这玉器，这绝对是1000年级别以上的老物件。这一麻袋要是全部套现，起码是几个亿的现金流，直接暴富了！什么情况？通道要塌！老天爷显圣了，天门大开了！陈默大人，这是何等神迹！哈哈，大门，终于是一扇大门了。楚玉涵，听得到吗？玉涵在，玉涵听得清清楚楚。财宝我收了，通道已经彻底打开。你之前说要死守这破驿站建成，这茫茫大漠，你凭什么能在这里建成？回禀大人，玉涵看中的是此地的千年龙脉。这龙门驿站脚下踩着的黄沙古道，乃是连接大前中原与西域的唯一陆路咽喉。100年前，这里曾是最大的绿洲，底下藏着庞大的地下暗河，无数西域商贾全都要在此歇脚。后来暗河枯竭，绿洲变死域，这里才荒废成破驿站。大人，只要这龙门驿站能挺过最初的难关，立住脚跟，那些为了绕路而九死一生的天下商贾，立刻就会重新蜂拥而至。这里就是一座被黄沙掩埋的聚宝盆。好一个黄沙古道上的聚宝盆！既然要吃下这西域的商道，那区区400个人塞牙缝都不够。楚玉涵，通道已开，从今天起别给我小打小闹，我要你放开手脚去疯狂招人，只要是活人，全都抓来以工代赈，水管够，肉管饱。玉涵领命，诏书听令。末将在，立刻点齐10个弟兄，骑上缴获的战马，带上大喇叭，把这驿站方圆100里全给我趟一遍。龙门驿站有鲜粮，有神水，想活命的立刻滚过来干活。大人既然给足了我们底气，那我就要在这黄沙古道上给他拉起一支万人大军。快把那边的沙土运走，地基再挖深2尺，干完这头去领水。将军，出事了，出大事了！外围有敌袭，比敌袭还可怕，水断了。断了！陈默大人今早不是刚送过来了整整500桶神水吗？将军啊，咱们现在有足足5000张嘴啊！大人送来的500桶水，连半个时辰都没撑住就被抢光了。现在下面那些干活的苦力都已经开始骚动了，再没水，这5000人非得哗变不可。陈默大人，玉涵紧急求援。大人，驿站人口已暴涨至5000人，水彻底耗尽，可死哗变只在旦夕之间。玉涵无能，求大人降下滔天甘露。5000人。一个人一天最少5升水，5000人就是25000升，也就是整整25吨水。一天25吨，就算我力气再大，一天往光门里扔2500个纯净水桶，我也得活活累死。楚玉涵，别慌，等我半天时间。哎呦，陈老弟，你这是？极品西域鸽血红，这纯度，这块头，还有这青铜铭文。陈老弟，你这是把哪国的国库给端了吗？别废话，要就报个数，我赶时间。陈老弟，这批货我个人吃不下，但我能联系背后的几个大庄家一起盘下来。老板，给我来一台马力最大的深水钻探机，要能打穿100米岩层的那种，再配台最顶配的柴油发电组。潜水泵、抽水管、合金钻头全给我配齐。兄弟，这一套家伙可不便宜，加起来得大几十万呢，而且重得很。钱不是问题，再给我配10桶最高标号的柴油，加急费我出5万，半小时内装车送到南郊厂房。没水了，
神尊是不是不要我们了？渴死我了，我嗓子都裂了！快看，天门大开！楚玉涵，接着看地上的图纸，带几个力气大的老兵，把那根带钻头的铁管给我立在场地正中央。玉涵遵命。大人，铁珠子立好了。把那桶黑色的柴油倒进发电机的油箱里，然后按下上面那个绿色的按钮。接管子，继续往下打。大人，打空了，底下没石头了。打通地下暗河了，切断钻机电源，把抽水泵的开关给我拉满。遵命。水啊，是水！他们把活血池水抽上来了，好凉快，好甜，这是真正的好水。弟兄们，沉默大人赐下了无尽的神泉，有了这口永远喝不干的井，这方圆500里的戈壁滩，咱们说了算。1、2、3，起！哎呀，太慢了，实在是太慢了。将军，这采石场离城墙足足有2里地，全靠人力硬拉，不仅累死人，一天也运不了几块石头啊。 5000人，运力还是远远不够。照这个速度拉石头，想要把外围的防御雄关垒起来，起码得修上3年5载。沉默大人，玉涵遇到绝境，恳求大人赐教。大人，驿站城墙急需巨量土石方。敢问大人，天界可有不吃凡间草料的仙家神牛或是天马？若能赐下几头帮我们拉运巨石，玉涵感激不尽。楚玉涵，我这里没有不吃草的牛马，但我有一头能一口气拉动几万斤巨石的钢铁巨兽。让所有人停下手里搬石头的活儿，等我2个小时，我这就去给你们提一头真正的工业怪物过来。老板，废话少说，给我来一辆载重量最大、马力最恐怖的重型装甲卡车。老板懂行，这台8轮驱动的矿山霸王，1200匹马力，底盘加装了全封闭防爆装甲，车头焊死了比大腿还粗的锰钢防撞梁，拉几10吨石头跟玩儿一样。就它了，再给我加满油，我自己开走。所有人，闪开！给我进！这是什么怪物？铁兽！这是这仙家玄铁巨兽！快跪下，别惹怒了他，他一口能吞了100个人。楚玉涵，走近点，看清楚，听好了，这叫重型装甲卡车。它不吃草，不喝水，它只喝我给你们抽水机用的那种黑色血液、柴油。这辆重卡它背后的铁斗，一次性能装下几10吨土石方。大人恩赐，玉涵百死难报。哼，别急着谢我。这钢铁巨兽虽然力大无穷，但想要爆发出它真正的力量，就必须有一个能够降服它的统帅。楚玉涵，敢不敢上他的后背，去握住他的缰绳？玉涵有何不敢？玉涵这就去降服这头玄铁巨兽。让它成为我大荒建成的第1重器。将军，这铁兽长得比城墙还高，您这要骑它，这连个马鞍和嚼子都没有，万一它待会儿发狂，那力道能把活人踏成肉泥啊！闭嘴，赵叔！沉默大人说了，此物叫重型卡车，不是什么发狂的妖兽，而是凡人也能驾驭的工业重器。大人既然信任我，我就绝不能给他丢脸。玉涵，看到副驾驶座位上那个黑色的铁箱子了吗？打开它，里面有一排黑色的铁砖头，拿一个在手里。大人，玉涵拿到了。这叫对讲机。现在按住那个黑砖头侧面的红色按键，对着它说话，说完松手。沉默大人，听得很清楚。玉涵，有了它，哪怕你开着这台巨兽冲到100里之外的杀道老巢，我的指令也能随时直达你的耳中。千里传音，竟然真的是无视距离的千里传音。有此等仙家法器，我大军的军令传递将快若闪电。玉涵叩谢大人赐宝。行了，这只是基操，现在低头看你右脚底下。是。右边那个最细的叫油门，中间那个是刹车，左边那个叫离合。第一步，左脚把离合给我狠狠地踩到底。大人，离合已踩死。很好。
右手握住座椅右边的那个黑色铁杆，那叫挡杆，把它往左前方一推，挂一档。一档挂上了。现在右脚轻轻搭在油门上，听好了，左脚开始慢慢松开离合，感觉车身开始抖动的时候，右脚就给我往下踩油门，松离合，踩油门，配合好，走。动了！铁兽咆哮了，天仙下凡了！神乎其技，简直神乎其技！大人，这铁兽当真在听我的号令，它比大荒最烈性、最神骏的战马还要听话100倍。将军，您真的降服这尊神物了？废话少说，赵叔，立刻传我军令，让1000弟兄把地上所有凿好的千斤巨石全部给我扔进这铁兽的背脊里。将军，这差不多有4万斤了，铁兽能拉得动吗？大荒的兄弟们，睁大你们的眼睛看好了！拉走了，一眨眼的功夫，那座石山就没了。天哪，这铁兽不仅力大无穷，它还会自己把石头吐出来。一车这就拉完了咱们几千兄弟几天才能搬完的料啊！沉默大人，玉寒幸不辱命，玄铁巨兽已被降服。从今日起，此物便是我楚家军，是我龙门驿站最核心的护国神兵。谁若敢触碰此车，就地格杀，绝不姑息。5000苦力听令，全力采石。今夜我们要让城墙拔地而起3尺。神尊威武！神尊威武！将军威武！赵叔，为什么停工了？铁兽运回来的巨石已经堆积如山，为什么不用？我的大将军啊！大荒修城墙得用糯米汁或者黄泥粘土，一层一层的夯实啊。那就派人去挖粘土，去熬糯米汁。这黄沙戈壁上哪来的粘土和糯米？全是大风一吹就散的干沙子，没有粘性泥浆筑底，这些巨石就是一堆散沙。唉，敌人的攻城锤一撞就得全塌呀！沉默大人，这戈壁废沙无法聚沙成塔，城墙地基根本立不住。玉寒无能，恳请大人赐教。条件受限不怪你们，这属于时代的局限性。既然你们认我做后台，就别再用古代那种熬糯米汁的土办法了。全凭大人吩咐。让干活的兄弟们全部退离前方空地。我现在给你们送一套真正的要塞血肉过去。大人，这些一根根的黑色铁棍是何物？好精纯的玄铁。玉寒，那叫螺纹钢，用来做城墙的骨架。旁边袋子里装的灰色粉末叫速干水泥。听我指挥，让人把这些螺纹钢在地基里横竖交叉的绑在一起，搭成一个铁架子。剩下的人把水泥倒进坑里，掺上你们最不缺的沙石，最后加水，给我狠狠的搅和。来人绑玄铁，其余人随我绝杀或泥，立刻动手。大人，水已经加足了，现在泥浆像极其浓稠的黑米粥一样。好，就是这个状态。立刻把这些泥浆全部浇灌到玄铁骨架和巨石的缝隙里，一点缝隙都别留。大人，全部灌满了，但这泥浆如此稀软，当真能凝固城墙？现在别管它，让它静置2个时辰。2个时辰后，他会送给你们一个天大的神迹。冒烟了，将军，仙泥冒烟了，好烫！这仙泥居然自己烧起来了。赵叔，你快看！赵叔，墙体应该已经发热凝固了吧？去，把你那把80斤的破城重锤拿过来，帮我砸砸看，看看这现代水泥墙质量过不关。大人的仙泥神奇，但末将这柄大锤连城门都能砸穿。要是砸坏了，大人可千万莫怪。放手砸！你要是能砸出一道裂缝，今天晚上
我给全军加肉。开！砸不碎，这根本不是泥浆，这是直接在地上长出了一座玄铁山啊！大人降下玄铁为骨，仙泥为肉，有了此等坚不可摧的仙家城墙，我龙门要塞将是大荒西北永不陷落的绝对禁区。传我军令，全军交筑，我们要用最快的速度把整座铁血要塞彻底建起来，绝不辜负沉默大人的一片苦心。将军，真的不能再这么吃下去了，必须立刻下达军令，把全军的口粮直接砍掉一大半。赵叔，你疯了吗？城墙外围虽然合拢，但内部的防御工事还在赶工。5000弟兄干的都是流血流汗的极限重活，此时削减口粮，你是想让大军哗变吗？哗变也比集体饿死强啊，我的大将军！您自己去看看吧。沉默大人之前赐下的那座仙粮山，现在到底还剩多少？怎么会消耗的如此之快？3天前，大人明明降下了几万份鲜粮啊！5000张嘴啊，将军！5000个精壮劳力，敞开了肚子吃，1天3顿，一天就是这整整15000份鲜家肉饭，3天就是45000份啊！将军，您带过兵，您心里比谁都清楚，这每天1万多份的鲜粮，根本就是个填不满的无底洞啊！绝不能把5000人的生死，把大荒的基业，全压在沉默大人一个人的恩赐上。赵叔，去校场，立刻给我点齐800名杀刀老兵，配上战马和强弩。将军，您这是要干什么？出去抢。据探子报，往西80里有一处西域铁驼商会的黑市据点，那里囤积着大量的牛羊和粗粮。大人的恩赐不是让我们坐享其成当废物的，带上兵马，随我趁夜色出击，把他们的粮草全给我抢回来，以战养战。沉默大人，御寒有极其万急的军情启奏。累死了，一天15000盒自热米饭，这简直不是人干的活啊！大人，要塞内5000张嘴消耗极其恐怖，鲜粮已经告罄。御寒实在不忍看大人日夜为我们操劳物资，拖累神尊。御寒恳请大人恩准，让我带领800精骑出城，去劫掠80里外的西域黑市据点。我们要以战养战，自己去给要塞杀出一条血路。放屁！谁让你去抢劫了？大人息怒，御寒只是不想坐吃山空，成为大人的累赘。你真以为靠抢就能养活一座城？你今天带800个人去抢个黑市，运气好，抢回来的烂骨头臭肉能养活这5000人3天。但我问你，3天之后呢？以后等你要塞里有1万人、10万人的时候，你去抢谁？你去把大前王朝的皇宫给洗劫了吗？还是去跟整个西域的联军死磕？大人教训的是，但这满眼望去全是死沙子，如果不去抢，咱们这5000人明天就要断炊了。我既然敢让你们敞开了肚子吃，就没打算让你们去过那种刀口舔血的苦日子。断炊，我让你们去地里种吃的。种地？大人，这可是大荒戈壁啊！这地底下全是碎石头和死沙子，干得冒烟，100年都长不出一根野草，这怎么可能种得出粮食？在你们那儿叫死沙子，但在我这里，只要有足够的水，哪怕是块石头，我也能让它发芽。楚玉寒，立刻把你的刀给我收起来！从现在开始，把这5000个苦力给我彻底重组，除了1000个老兵留守城墙，剩下的4000人全部给我编入大荒开荒兵团。开荒兵团？对，带上铁锹和锄头，给我出城去！你们不是抽出了地下水吗？趁着有水，去把要塞外面方圆10里的沙地全部给我翻一遍，把里面的石头全给我捡干净，硬生生给我平整出1万亩空地来。大人，地平整出来之后呢？平整完土地，我就要给你们送粮食种子。我不光要给你们那种丢在沙地里就能疯狂高产的种子，我还要给你们一套能让死沙变绿洲的好东西。楚玉寒，带着你的人去把地给我翻透了。我要亲自带着你们在这大荒戈壁上种出1万亩良田。我要让这西域的荒漠变成永远吃不空的天府之国。这1万亩平地算是彻底躺平了。万事必备，就等沉默大人的良种了。
陈老板，您订的货全在这儿了。1000吨特级脱毒马铃薯种苗，50吨改良抗旱冬小麦，还有2吨最顶配的沙地西瓜种子，全都是最适合干旱沙土种植的高产品种。滴灌设备没丢下吧？哪儿能啊！全套的 PE 防老化主管道、毛管、减压阀，外加10台大型施肥罐。您买的这套滴灌网覆盖1万亩地，绰绰有余。干得不错。玉涵，听得到吗？大人，玉涵在。城外100亩沙地已全部平整翻透，随时可以播种。好，大家都辛苦了。今天我给你们送点真正能在这大荒扎根，让你们子孙后代都不挨饿的根本。让兄弟们准备接货。大人，这些就是您说的2种，这长得像泥巴块一样的东西，真能当饭吃？那叫土豆，或者叫马铃薯。你们把它切成块，保证每块上有个芽眼，埋进沙地里就行。只要稍微给点水，3个月后就能大丰收。如果你们照料得好，1亩地保底4000斤。1亩地4000斤，那是王母娘娘的蟠桃园才有的产量吧？除了土豆，那些红色袋子里装的是抗旱冬小麦，磨成面粉可以蒸馒头；绿色袋子里是沙地西瓜，在戈壁滩上种出来，甜的能粘住你们的嘴。大人厚恩，玉涵粉身碎骨难报。看到那些一卷一卷的黑色管子了吗？那叫滴灌管线，是专门用来对付戈壁滩缺水气候的。滴灌，把那些最粗的硬管子直接接在你们的深井水泵上，当做大动脉，然后把那些细软的毛管铺设在每一垄庄稼的根部。那些细管子上每隔一段距离都有一个微小的孔洞，抽水机一开，清澈的地下水会在管子里流淌，不会被太阳暴晒蒸发，最后化作一滴滴水珠，精准地滴在每一株土豆和小麦的根系上。不挖水渠，以玄色管脉运水，直达庄稼根部。这等精妙绝伦、巧夺天工的法子，简直是夺天地之造化。大人的智慧犹如日月之辉。行了，抓紧时间干活，让兄弟们按照我画在图纸上的管网结构去城外铺设管线，把土豆切块下种。全军听令，且神属不先亡。今日我们要在这死沙之上铺出一张万亩绿网。遵命，遵命。将军，全发芽了！全发芽了，这么快？立刻去向陈默大人报喜。陈默大人，神迹！城外的万亩仙种，今日清晨已全面破土发芽了。种子发芽只是第一步，现在可没到庆祝的时候。戈壁滩这片死沙子干旱了上百年，虽然现在有了水，但土壤里根本没有养分，光喝水不吃饭，庄稼怎么可能长壮实？今天我给你们送这世上最霸道的庄稼口粮过去，让兄弟们准备接货。大人，这是何物？气味竟如此冲鼻。这叫现代复合化肥以及高浓度尿素，里面浓缩了植物生长最需要的氮、磷、钾。一小把化肥的肥力，顶得上你们古代几大车的农家肥。一小把几大车？这若是撒在地里，岂不是能让庄稼疯长？不需要你们去地里一把一把的撒，那样太慢了。玉涵，还记得我前几天让你们接在抽水泵旁边的那些大型金属罐吗？玉涵记得，那10个铁罐子一直空着，上面连着水管。那叫施肥罐，是配合滴灌系统用的。让兄弟们把这些化肥全部倒进那10个施肥罐里，然后加水，把它们彻底搅拌溶解。等化肥全部化成水之后，启动抽水泵。这先加肥料会随着滴灌的水流直接喂到每一株庄稼的根系上，连土都不用翻。水肥同源，直达根须。大人的智慧简直深不可测。全军听令，立刻溶解鲜肥，开闸放水。遵命。有了这万亩良田，这5000兄弟终于可以彻底把心放回肚子里了。庄稼长得好，说明底子打得牢。但是这现代农业真正的震撼可不在地上，而在地下。算算日子，特级土豆的生长期已经差不多了。玉涵，去传令，让所有兄弟带上铁锹，准备拔藤挖土。明天我要让你们这帮古代人见识一下什么叫真正的丰收恐惧症。通知兄弟们带上铁锹和锄头，记住，挖的时候动作轻点，别把地底下的果实给铲碎了。全军听令，大人有命，鲜果已熟，立刻下地采收。遵命。
老天爷啊！将军，您看这哪是庄稼？这地底下简直埋了一窝石头啊！这一个疙瘩，少说也得有半斤重啊！玉涵，我之前让你在城外单独圈出1亩地，现在派人把那1亩地里的土豆全部挖出来，装进麻袋，然后把你们平时称军粮的大秤抬出来。大人是想验一验这鲜种的产量？对，我要让你们这5000兄弟把心彻彻底底的放回肚子里。赵叔，过秤。是。第1袋120斤，第5袋600斤，第10袋1200斤了，第20袋2400斤，第50袋老天爷6000斤了，将军6000斤了，继续称，没称完不许停。第80袋9600斤。赵叔，到底多少斤？报号。10300斤！大人的鲜种亩产10000斤啊！亩产10000斤，1亩地竟然能产1万斤粮食，1亩地就够咱们一家老少吃好几年了。这哪里是地里长出来的庄稼，这明明是大人的恩赐，是神仙凭空变出来的神物啊！沉默大人赐下神权，降下奸臣，今日又赐我等亩产10000斤之神物。从今日起，大荒再无辽民，再无杀盗，我们都是沉默大人的信徒，都是龙门要塞的死士。誓死效忠将军，誓死效忠神尊，刀山火海，万死不辞。大东家，水囊已经彻底空了，要是明天天亮前还找不到绿洲，咱们这支商队全得渴死在黄沙里啊！不能停，继续往前走。探子说，前方80里就是龙门驿站，那里或许还有泥水能续命。大东家，快看，星星，天上的星星掉下来了！神迹，那是仙家不夜城，全速前进！这是龙门驿站。来这止步！我龙门要塞重地，闲杂人等不得靠近。在下沈万金，乃中原商队首领，途经宝地，商队已断水断粮，只要将军肯赐下清水和那地里的鲜果，沈某愿出1万两黄金购买。水和仙家粮果，我龙门要塞管够。不过沈东家若是真想开眼界，不妨看看我家神尊赐下的真正至宝。这是何等纯净的琉璃，连大乾皇宫里最极品的西域水晶，在他面前都如同浑浊的泥巴。这是天宫里用来引仙露的神器啊！哼，别急，还有。沈东家，大荒风大，你们平时生活很费劲吧？不用火折子，不用火镰，阴风不灭，将神火封印在铁盒之中，随用随取。这是掌握了天火的神明手段啊！无价之宝，全都是独步天下的无价之宝。楚将军，这些神物我要了，不管什么代价，我沈万金倾家荡产也要盘下来。除了黄金，把你们商队里最罕见的玉石、最极品的西域矿脉样本，甚至天外陨铁，全给我搬出来。我家神尊只对世间极其罕见之物感兴趣。办，立刻去办！把那10车准备进贡给大乾皇帝的极品羊脂玉、西域金砖，还有那块从大漠深处挖出来的星辰陨铁，全给我卸下来！玉涵，干得漂亮！有了沈万金出去宣扬，不用3个月，龙门要塞就会成为大荒最恐怖的吞金巨兽。沉默大人，玉涵明白。要塞商贸已开，咱们有了花不完的财富和吃不尽的粮食。下一步，玉涵必定将这龙门要塞打造成大荒真正的霸主之城。将军，这兵没法带了。后勤营和城防营今天又因为物资调拨的问题，差点在库房门口打起来。我不是让你们各营每天去公告栏看书面军令吗？白纸黑字写的清清楚楚，按规矩领东西，怎么还会起冲突？我的大将军啊，您去城防营问问，
5000个流民和沙道有几个认识字的？您的书面军令贴在墙上，在他们眼里就跟鬼画符一样。底下的人全靠口口相传，传到最后，军令全变了味儿。现在城里人越来越多，这睁眼瞎的毛病要是解决不了，咱们的军阀迟早得变成一纸空文。那就教，找几个账房先生，从千字文和百家姓开始教。教不出来呀，咱们大钱的文字繁琐复杂，没有个3、5年的苦功，那些大老粗根本连字都认不全。陈默，咱们遇到极其棘手的瓶颈了。城里5000兄弟全是不识字的大老粗，军令无法下达，组织极其混乱。大钱的文字太难，扫盲根本推行不下去，识字率太低。认字这种事不需要3、5年，只要用对工具，1个月我就能让你们这5000大老粗连军规带公文都能看懂。1个月？这怎么可能？没什么不可能的，准备收货吧。我给你们送点真正的扫盲神器。陈默，这些书本上画着图案，但这字看着好生奇怪。这些字的骨架还在，但笔画被极粗暴地缩减了一大半，还有字上面这些弯弯曲曲的小符号，这是什么？笔画被削减的字叫简体字，把那些繁琐没用的笔画去掉，只留核心结构，学起来速度能快10倍。那这些小符号呢？那是这套体系的核心灵魂，叫汉语拼音。你们只需要花3天时间，把这26个字母的读音和拼写规则死记硬背下来。只要掌握了拼音，这天下所有的字，哪怕你从来没见过，也能极其精准地把它读出来。26个符号就能读出天下所有的字，这简直是夺天地造化的大智慧啊！玉涵，从今天开始，在要塞里建夜校学堂，把这些书发下去，强制扫盲，谁学得快，谁就能提拔当军官，跟军饷直接挂钩。玉涵明白。落月天杀！将军，您看，这才不到20天了，我老赵这辈子连毛笔都没摸过，现在居然能用这种叫铅笔的神器写下自己的名字，还能看懂今晚的军规了。简体字大大降低了书写门槛，拼音彻底打破了认字的壁垒。陈默给咱们的根本不是几本书，而是一把能彻底开启明智、重塑整支军队灵魂的钥匙。陈默大人，沈万金的商队离开已经有些时日了，算算日子，这不夜神城、万金鲜粮，还有咱们教底层大军识字开智的消息，恐怕马上就要震动天下，摆上大前皇帝的龙书案了。大前皇室绝不会容忍这大荒之中凭空多出一个他们掌控不了且人人如龙的奇迹之城。朝廷的兵马和使臣恐怕很快就要压境了。玉涵，别把朝廷想得太可怕，大荒现在的规矩咱们说了算，他们要是懂规矩，咱们就开门做生意；他们要是敢派人来耍横，那这座用钢筋混凝土筑成的坚城就是他们的坟墓。让子弹飞一会儿，等他们来。沈万金没有撒谎，朕派出去的800里加急暗探传回来的密折，竟然和那商贾说的一字不差。你们看看这些从那座妖城里流出来的东西，这等连皇家内库都找不出一件的无瑕琉璃，在那里竟然只是用来盛水的粗坯。陛下，这些奇技巧物和仙家神物固然可怕，但真正让我大前山社稷摇摇欲坠的是密折的最后一行啊！楚玉涵在那座城里推行了一种叫拼音和简体字的妖法，那些曾经连自己名字都不会写的底层沙匪、泥腿子流民，只学了不到1个月，现在竟然人人都能看懂军令，人人都能书写公文，整座龙门要塞，人人开智，皆如真龙。朕岂能容他？兵部左侍郎裴元相，钦天监国师玄吉子上前听旨。臣在。朕命你2人为正副钦差，即刻点齐1万皇家御林重甲前锋军，带上朕的圣旨，星夜兼程赶赴大荒戈壁，以朝廷正统之名宣旨收编龙门要塞，命楚玉涵交出兵权，交出仙家2种发光神物以及那认字妖法。他若敢抗旨不遵，那1万前锋军就是镇压妖孽的天兵。朕要你们踏平那座妖城，把那些认字的泥腿子一个不留的全杀干净。慢！禀将军，大前朝廷的军队压境了，正东方30里外发现大批皇家御林军的旗号，全都是清一色的重甲骑兵，人数足有1万之众，正朝着咱们要塞急行军。
1万皇家御林军，那是大前最精锐的重甲前锋啊！朝廷这是彻底撕破脸了，名义上是钦差宣旨，实际上就是大军压境，逼咱们就范。沉默大人，朝廷的钦差带着1万重甲前锋军，距离要塞还有30里，来者不善，要不要我立刻下令，全军登城备战，架设强弩和滚木雷石？1万骑兵加1张黄布圣旨。玉涵，把你们的刀剑和弓弩全都收起来，准备滚木雷石，那是古代人守城的土办法，咱们用不上。把那扇包着厚钢板的主城门彻底打开，远道而来就是客。另外，你把平时练车的那台卡车挪到城门口去，不要熄火。再通知老赵，检查一下城墙上所有探照灯的蓄电池电量。传令，撤走城头所有弓弩手，打开正门。传令全军准备攻城威慑阵型。本官倒要看看，面对我大前天威，这座装神弄鬼的塞外孤城到底能撑几个时辰？这是什么城？怎么会这么高，这么平？裴大人，这城墙上没有任何土木之气，这简直就像是从天直接砸下来的一块神石啊！管它是什么石头，就算是用人命填，也能把这座城给踏平。传令，大军全速压境，逼近城门列阵。大人，城门大开，这楚玉涵是在唱空城计啊！装神弄鬼，我大前1万铁骑在此，他就算真有伏兵，也能瞬间将其碾成肉泥。全军听令，随本官。大人，您看城门里有怪兽！我家神尊说了，大荒的规矩，大荒说了算。几位既然来了，就先进城歇息吧。但你们的马太吵了，留在城外，人走进来。你敢让大前的重甲骑兵弃马不战？下马！全军骑马步行入城！哼，什么不夜城，全都是那帮蠢货商贾吹嘘出来的。国师，这城墙虽然古怪，那喷烟的铁兽虽然骇人，但他们毕竟只有5000人。如今夜色已深，这城里黑灯瞎火，正是我军夜袭的好机会。大人所言极是，贫道刚才看过了，这城中极其缺乏火油。等到了后半夜，伸手不见五指，咱们这1万精锐直接发难，定能将那楚玉涵生擒。好，传令全军立刻熄灭火把，摸黑备战。想在咱们要塞玩天黑闭眼，老子今天让你们连眼皮都闭不上！我的眼睛瞎了！这是什么光？没有火，没有烟，这怎么可能？仙法，这是天界仙尊降下的仙法！裴大人，国师，我家将军有请。将军在内城设了接风宴，请2位移步。本官倒要看看他楚玉涵摆的到底是什么鸿门宴。国师，咱们走。2位大人昨晚休息的可好？大荒夜里凉，我特意让人给你们营地多点了几盏灯，免得你们看不清路。哼，楚将军的待客之道，本官领教了。咱们明人不说暗话，本官带着圣旨而来。圣旨先放一放，到了饭点，天大的事儿也得吃完再说。这是冰，如今可是酷暑，这里是极其干旱的大荒戈壁，这冰是从哪里来的？虚空凝水，点水成冰，仙法，这绝对是传说中的仙法。国师见笑了，我家神尊说这大热天的，吃点带冰的瓜解暑。裴大人，菜要趁热吃，尝尝这仙家2种。
太好吃了，太好吃了！这简直是龙肝凤碎呀！楚将军，这等神仙享用的极品珍馐，这等仙家凝结的寒冰，你竟然舍得拿出来款待本官？这一桌恐怕耗费了你城中半年的积蓄吧？裴大人，你误会了，这种东西在我们龙门要塞不值钱。怎么可能？这怎么可能？这等极其珍贵的仙家珍馐，你竟然拿去喂那些泥腿子！裴大人，你似乎还没搞清楚龙门要塞的规矩。在你眼里，这是皇帝都不配吃的极其珍贵的龙肝凤髓，但在我家神尊眼里，这不过是给这群干重活的苦力们极其普通的管够的工作餐而已。大钱的皇帝连粗茶淡饭都不能让天下百姓吃饱，而我龙门要塞的苦力顿顿鲜粮神种。现在你觉得你手里的那张可笑的黄布圣旨，还能在这座城里命令得了谁？张叔，咱们是不是要饿死在这儿了？昨晚的没有火的亮光把弟兄们的胆儿都吓破了，现在咱们连口水都没得喝。省点力气，咱们是大钱的御林军，就算饿死，也不能跟这帮叛军低头。我家将军说了，既然进了要塞，就没有让客人饿肚子的规矩。想活命的，拿头盔当碗，排队领饭。走，去看看，就算是断头饭，也不能做个饿死鬼。张叔，你快看这面，没掺沙子，连一点点刺嗓子的麦麸都没有，这面居然是纯白的。老李，今天食堂的土豆烧肉怎么又给的这么多？真想让食堂大妈给我拍根黄瓜解解腻。你就知足吧，陈默大人说了，咱们下午浇筑南城墙是重体力活，没油水顶不住。张叔，我没听错吧？他们只是搬砖的苦力，是连大钱户籍都没有的流民。他们说五花肉吃腻了。我们拼了命保护大钱，朝廷拿发霉的糙米糊弄我们，他们被大钱抛弃，在这里当泥腿子，却过得比皇宫里的主子还要像个人。张叔，你疯了，这是死罪。回去也是饿死，也是被当炮灰，留在这里当个流民，至少能活得像个人。少爷，收留我们吧，我们有的是力气，我们会搬砖，只要每天能给兄弟们一口这饱饭吃，我们这辈子就是龙门要塞的苦力。陈默大人，朝廷的1万前锋军倒戈了，1万人全投降了。好啊，咱们自己地里种的土豆和粮食，2号仓库都快堆不下了，正愁没人帮忙吃。去告诉老赵，新人想留下可以，咱们这不养闲人，明天全给我去南区挖高炉的地基。明白。裴大人，你引以为傲的兵，现在已经成了我的人了。现在，是不是该谈谈你怀里那张圣旨的事儿了？楚玉涵，你别得意忘形，大钱还有100万大军，你若敢抗旨，陛下雷霆之怒降下。100万大军，裴大人，你要不要出去问问你带来的这些兵？如果大钱真的派100万大军过来，他们是会拿起武器保卫大钱，还是会帮着我们在城墙上架锅熬粥，把那100万大军也招安过来，一起挖地基？拿出来吧，让我听听朝廷打算怎么治我。奉天承运，皇帝诏曰：罪臣之女楚玉涵与大皇私建城池，本该死罪，然念其献粮有功，暂不追究。现尔即刻交出兵权，交出先粮神物与认字之法，随本卿拆回金面圣，钦此。裴大人，3年前我楚家满门忠烈被流放时，皇帝的圣旨上写着任其自生自灭。现在看我们在大荒种出粮食建了城，又想一纸诏书全拿走。楚玉涵，你干什么？这可是圣旨，你若毁了它，就是铁打的死罪。你疯了！谋逆，这是谋逆！兄弟们，皇帝让我们交出要塞的粮食，交出农具，放下武器，跟着他们回京城去领赏。去的回京城！
我昨天还在啃发霉的糙米，皇帝老儿没给过咱们1粒米，现在咱们吃上饱饭了，他倒想来抢咱们的饭碗。就谁敢抢咱们的粮食，咱们就跟他拼了！所以我把圣旨撕了。从今天起，这大荒里的风沙，大钱管不着；咱们碗里的肉汤，大钱也端不走。龙门要塞不再尊奉大钱，我等生生世世只尊神尊。自立为城，只尊神尊；自立为城，只尊神尊。这下算是彻底把桌子掀了。不行，15000人的盘子，再靠我一个人开着货车去建材市场零买，迟早会被累死。喂，老刘吗？是我，陈默，帮我加急注册个商贸公司，全资的，经营范围往国际贸易、大宗农产品和重型机械设备上靠。另外，帮我打听一下，南郊这附近有没有全封闭的自动化立体仓库往外租？对，就是那种带大型传送带和自动装卸系统的。钱不是问题，越快越好。城主，大钱的京城上个月被中原的流民军攻破了，大钱彻底亡了。中原那支流民军的头领派了使者过来，使者就跪在城门外，说愿意向咱们龙门称臣纳贡，只求咱们能卖给他们一批粮食，再拨几百把咱们自家高炉炼出来的金刚长刀。称臣，告诉那个使者，龙门要塞对中原的龙蚁没兴趣，想买粮食和铁器可以拿他们各州县的金银玉石或者未开采的铜矿器来换。另外，咱们这儿不收难民了，让他们自己把流民安顿好，谁敢在咱们的商道上劫，我就断了谁粮食。明白，我这就去打发他。陈默，中原改朝换代了，大钱亡了，现在各路反王都抢着给咱们送金银矿器，求着跟咱们做买卖。听到了，改朝换代是他们古代人自己的规律，只要不影响咱们做生意就行。人口现在有多少了？常住人口30万。按照你的要求，凡是进城的适龄孩童全都在学堂里学认字和算术。老赵带着那些手脚麻利的工匠，已经能自己把拖拉机的零件拆下来做简单的保养了。这就对了，饭要一口一口吃，路要一步一步走。等学堂里那批识字的孩子长大了，咱们再琢磨更复杂机械。对了，这半年在中原换回来的金砖和极品老坑玉石，老张已经用马车拉到1号仓库了，你那边方便的时候接收一下。行，我待会儿开传送道过去拉。大荒马上入冬了，我下午给你们发5万件军大衣，再弄几批防寒的煤炭过去。你那边盯紧点防火。陈默，这3年要是没有你，大荒早就变成白骨坑了。你什么时候能过来喝杯我们自己酿的麦酒？等你们自己铺出第1条铁轨，造出第1台蒸汽机的时候吧。现在过去连个洗热水澡的地方都没有，我可受不了。行了，我这边还得去见个建材供应商，挂了。先定个小目标，教他们怎么烧开水吧。